一身白色西装，一直在与时间赛跑的林志颖，不仅赢在了起跑线上，更是始终领跑在跑道上。1992年出道到现在，今年是第25年了。如果说你听我17岁雨季长大的话，代表也经历了25年。虽然长相永远定格在17岁，但是林志颖早已为人夫为人父，家庭幸福和睦，而出道这些年他也几乎与负面新闻绝缘。拥有了一切幸福元素的林志颖，除了家人和事业，在他看来最有意义的事就是和粉丝们一起慢慢变老。大家看着我长大，那我也伴随着大家一起成长。娱乐新天地编辑报道。